就是他。江子君，你被捕了，这逮捕令。丽娜，我们走。你也不能走。你们抓错人了，不是他，不是他。我怎么说你也有记忆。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。别抓我！我不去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做噩梦了？瞧你满头大汗的，身体不好啊？电话，接电话去。哦，哎呀，什么？我的电话是你的电话。申主任，一夜未眠吧？我已经回到江州了。啊，你现在在哪儿？啊，我刚下火车，等我住下以后再给你打电话吧。有些东西啊，可是关系到你的前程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是张子君吗？是的。让我过去。啊，他找你干什么？不知道，我有一种预感，不好的预感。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我也不知道，等他见了面再说吧。丽娜，快快把咱们的钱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去。这里不安全吗？对，不完全，要找一个别人找不到的地方。哦，我想想看。把这边查一下。余处，市公安局派人通知我们，张子君已经在江州出现了，有人在火车站看见了他。你看，我们是不是马上派人过去？是吗？那暗度陈仓对了啊，公安局的弟兄们有两下子，走，我们看看去。好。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有张子君的消息了吗？还没有。路上点撤了吗？没有。你们那边要是能够掌握全面情况的话，让他们马上撤回来。明白，我们已经全部到位，对张子君家已经全面控制。好的，有什么情况及时向我汇报，如果有突发情况可先期处置，同时报告。明白。二号车二号车，我奉命接手你的工作，请你们马上撤出。回话。二号明白。杨政委，你说这个时候张子君会去住饭店吗？啊，这你放心，凭我对张子君多年的了解，他这个人就是没钱也要住宾馆的人，死要面子。我估计他最近是不大会回家的，而且这个人生性多疑，消息灵通的很呐。我估计这几天他是不会露头的。那么到哪去呢？住宾馆就是最好的藏身之地了。嗯，哎，我这次要是判断错的话，就算我在你面前丢一次面子，行吗？死马当成活马医嘛。政委，哎，怎么样？没有张子君的信息。没有。他会不会没有用真实姓名登记啊？有可能。哎，你查一下上午几点钟铁路派出所打来电话。好的。
17:30，上面说早上元旦7:15，由昆明开到本市的列车，一个治安员发现和通缉令上十分相像的张子君，于是他去派出所报案，但出来的时候却发现人不见了。哎，你查一下，从上午7:15到现在，全市入住旅客的名单。好的。哎，小王，查一下昨天退房的名单。有很多的。哎，啰嗦什么？你先上去吧。快点，快点，快！政委，哎，今天新入住的客人不多，只有107位。废话，当然不多了。谁一大早没事跑宾馆干什么去？哎，等等等，看我看看这个，山东的、四川的、云南的，哎，怎么没有江州的呢？这样，你先把这几个云南的给我调出来，仔细核对一下。这样，你把这100多人全部调出来，仔细核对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重叠的名字啊？好的。啊，这样，你给我到办公室先坐一下。嗯。一会儿搞完了，叫他们送过来啊。好吧，小云，你在这里帮一把啊。好。起床了，懒猪，我早餐都做好了，好香的，嗯，快来！哎呀，别闹了，快点！亲爱的，快点，快来吃早餐啊，都凉了。哎，昨天晚上是不是喝了很多酒？是啊，记不住了。嗯，喝了很多呢。说了不少话，都说什么了？你啊，你说多了。你说你要娶我做老婆，你还说你要给我买好大的房子，你说你要给我买车。吓到你了吧？逗你玩的呢，快过来吃早餐吧，都凉了。不过昨天晚上你说你很爱我，是不是真的？是到了，多少钱？30块。啊，不用找了。甄主任，多日不见，你好吗？
做甚至？说吧，什么事？你现在很忙。好吧，那我就实话实说了。我听说你已经把事故原因报上去了。是啊，我帮了你一个大忙。可是申主任，你帮我这个忙，对你自己可是有不少好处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想威胁我？申主任，你误解我。你知道，现在我和你始终是在一条船上。我要提醒你，据我了解，他们通过了你报上去的事故原因是一个圈套，为的是要把你蒙在鼓里。这怎么会呢？你听谁说的？具体的我就不说了，在市里边我还是有不少朋友的。要是这样那该怎么办？我知道现在公安局和检察院的人都在找我，我必须马上离开江州，越快越好，越远越好。申主任，我想你应该知道，要是我死了，你也活不长。说吧，要多少？我就知道申主任你不会见死不救的。我现在也是落魄了，没有办法，我想问你借50万。申主任，我是问你借50万，不是要，到时候我一定会还给你的。好，但钱不在我这儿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的钱在哪儿，你马上给康丽娜打电话。电话我会打的，不过照你们的规矩，好像是一手交钱一手交货。货？什么货？哎，那你要什么钱呀？申主任，你可是一点都不糊涂啊！不糊涂？我不糊涂，今天能在这里跟你这种人讨价还价吗？我这种人怎么了？我跟那些道貌岸然的所谓开发商相比，缺少的只是机遇而已。行了行了，废话少说。天华苑11栋12栋楼的设计图纸在哪儿？什么时候给我？你让他马上送钱来，我们银货两期。我正要给你打电话呢，情况怎么样？你准备一下，我刚刚答应张子君借给他50万。为什么？好了好了，琳达，别多说了，凑一凑吧，不够的话美金带来。好，我在铁路大厦等你。我会告诉你怎么去拿的。这十来个人了，看起来都不像，会不会他不住在宾馆呀？哎，那我们要不要去请示一下杨政委，变变思路，看看有没有可能张子俊下火车去别的地方？
对呀，火车站，火车站好像有一家什么宾馆，是铁路的。哎，你查看他们资料有没有送过来？是叫铁路大厦吗？好像是吧。你查看他们有没有记录？没有。那是没有记录还是没有资料？没有资料。那现在可以和他们联系上吗？没问题。30分钟已经过去了，你看怎么办吧？应该到了呀，不会出什么意外吧？我跟他联系一下。他为什么不接电话？先别急嘛，万一他在路上碰到什么麻烦了呢？麻烦？他会碰到什么麻烦？他万一拿着钱跑了，现在麻烦的是我们。再这样等下去，上来的恐怕就是警察了。跟他联系一下。提醒您关注路况信息。在温州有一条最新的路况信息，来温州的机场大道东向西方向有车辆排起长队等候的现象。就是他，帮我打印一下。好的。又过去15分钟了，陈主任，我看我们不能再这样等下去了。暂时，我还不想和公安那些人见面。我也相信，像申主任这样有身份的人，也不会因为一点钱而不顾自己的前程。至于图纸嘛，我会想办法给你。你先走吧，我再跟你联系。好，我去看看。好像对你不太有利哦。
不过他跟我说了，他就是想要点钱，他现在身上没什么钱。好吧，那我就实话实说了。我听说你已经把事故原因报上了。是啊，我帮了你一个大忙。可是申主任，你帮我这个忙，对你自己可是有不少好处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想威胁我？申主任，你误解我。你知道，现在我和你始终是在一条船上。我要提醒你，据我了解，他们通过了你报上去的事故原因是一个圈套，为的是要把你蒙在鼓里。你听谁说的？具体的我就不说了，在市里边我还是有不少朋友的。要是这样，那该怎么办？我知道现在公安局和检察院的人都在找我，我必须马上离开江州，越快越好，越远越好。申主任，我想你应该知道，要是我死了，你也活不成。说吧，要多少？我就知道，申主任，你不会见死不救的。我现在也是落魄了，没有办法。我想跟你借我十万。康丽娜已经过去了。对了，你快说，图纸藏哪儿了？在我家厨房的柜子。开快点。像是建委的申主任，就是他。奇怪，他到这儿了。政委，我是监视点一号，有情况向你报告，有情况向你报告。喂，请讲。发现申仁华，他开门进去了。什么？他有钥匙？看来事情闹大了。这样，杨政委，你让他们继续监视，我先去把申仁华控制住，好吗？好。哎，你看这个事儿，要不要向市委领导先汇报一下？不不，暂时不用，看实在的办的情况吧，好吧？好。我是一号，我是一号。密切注意监视，注意他进屋以后的一举一动，必要的时候可以派人与他接近。检察院的同志马上就到，如果一旦出现意外，可以配合检察院的同志采取果断的措施，听清楚没有？监视组明白。他已经进去了。
看不见了。小六子，你跟着我，这里暂时由你负责，室内的一举一动都要向政委汇报。是，走。申主任真的好不容易啊，他是个好人。哦，对了，阿姨啊，我这里有20000块钱，是我们单位捐助的，是给嫂子看病的。哎，这个申主任知道吗？哦，他还不知道，我们怕他知道了不肯收。哦，不过我等一下就会告诉他的，你先收着吧啊。这样，那你待会儿一定要跟申主任说啊。嗯。好的，那我先替他谢谢你了。没关系。哦，还有，阿姨啊，这里有一些申主任的文件和书什么的，挺重要的，他让我带回来，让您放在比较安全的地方。哦，好，我来放吧。哦，还是我来吧。那个，你帮我找个地方就行了。那放那儿吧，放那儿。哎，放这儿吧，这儿空着。啊，好的。来，我来放。哎呦。哎呦！秘书，现在我们去张子君家吗？对呀，申润华在那里。那张子君呢？你记住，我们是市警察院，我们要针对我们的工作目标。至于张子君嘛，自然有公安。延安政委已经带人过去了，铁路派出所的人可能已经到了。是这样啊。不早说嘛！哎，你向刘姐汇报了吗？哎呀，忘了！你看你，你不说我还真忘了。谁的电话？谁的电话？你不让我接，我怎么知道？带上两个人，马上到铁路大厦去跑一趟。哎，张子君的通缉令你有没有？有，带上。马上跟总服务台联系一下，确认816房间是不是张子君的，确认现在人
还在不在房间里，一旦确认了马上控制起来，其余的同志啊都在这里待命。明白。喂，张子君吗？我是康妮娜。我知道。哎，你是不是给我送钱来了？申仁华呢？他人在你那儿吗？哎，他去找你了，刚才还给我打电话说你马上就到。张子君，我告诉你，你别耍花样啊，你快告诉我他到底在哪儿。哎呀，我耍什么花样啊，刚才他不是看见你了吗？可是他手机没人接啊。他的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啊？那好吧，你现在人在哪儿？我就在铁道大厦816房间，就等你给我送钱呢。申主任，我们是市检察院的，我们见过面。你因为涉嫌收受贿赂，请到检察院配合我们调查。申主任，我们相信你不会为难我们，我们也不想让你难堪，有什么事情我们慢慢谈。好啊，谢谢你。张子君身份确定，服务员说现在还在房间里。好，那我们先上去，我在8楼电梯口等你。喂，我到了，怎么样？你在下面等我，不要上来，我马上下去。肯定出事了，你快走，去盒子等我，记住把钱带上。什么盒子啊？忘了，就是波克咖啡嘛。对对对，不见不散啊。不用太紧张。抽根烟。哎，防不抽你抽吧。哎，放松点。对不起，没注意。请问你是我们在的客人吗？哦，不是，我们两个在等个人呢。部长，不在里面吧？
清楚了再说。到底怎么样？哎呀，我也说不清楚。警察去了铁路大厦了。警察？警察怎么会知道你住在哪儿？一定是申仁化出事儿了。我住在铁路大厦，只有他知道。不会的。申仁华一定是去我家了，我答应他把图纸还给他的。图纸？什么图纸啊？他亲手改过的图纸，啊，就是刚刚塌了的那两栋房子，就是他亲笔加上去的。他说去找你拿钱，我没有让他去我家，你听清楚了吗？好了，丽娜，你就不要再执迷不悟了。那个申仁华就那么值得你爱，不要去管他了啊！我们还像过去一样，好吗？我回去。你放开我！好了，丽娜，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我们走吧，啊！你不说，你不说，我说。一开始我们是很穷，可是我很爱你。但是后来为了你，为了你所谓的事业，我才去找申仁华的。可是这就是上天的安排，让我找到了我更爱的人，也让我看清了你是多么的卑鄙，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，你又是多么的不择手段。你住口！哎，你也配谈？你跟申仁华有什么爱？你看中他的，还不是他的权利，还要用权利换来的物质享受？你好无耻啊！我无耻？那申仁华就不无耻了。他光是从我这拿的钱就超过了100万。我现在有困难，问他借50万，这不算过分吧？还有，你们不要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俩现在住的别墅是怎么来的？想走？想去找申仁华？可以，把50万给我。你要不把钱给我，我是不会让你走的。好啊，你先放手。那我也实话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没带钱。闹了半天，你们一直在耍我。康丽娜，我们相爱一场，没想到你现在为了申仁华竟然对我这么绝情。好，那你就别怪我无义。我就不信你敢开枪。你别以为我不敢。Thank you.
瞧仔细啊。李处，我来看你。李处，这里有五万块，把它装起来。嗯。就是他，我们先马上回去。好。申任华，你可以不说，你有权保持沉默，零口供。但是我们照样可以逮捕你。赵小英，给他宣读依法逮捕决定。经我局侦查，犯罪嫌疑人申任华有下列犯罪事实。申仁华担任江州市建委主任兼建设集团董事长期间，大肆进行暗箱操作，把天华苑住宿建筑工程承包给了阳光房地产公司张子君。工具是相对使用者而言的，康丽娜是张子君拉申仁华下水的工具，而康丽娜又把申仁华作为自己谋利的工具，而申仁华又把康丽娜作为自己宣泄情欲的工具。这样相互利用的最后结果